Apple 所有的 Apple APR 就是 Apple Premier Reseller 全部都是在1楼或2楼，最高2楼。可是汉神巨蛋在地下室，因为当初的汉神巨蛋1楼是爆满的，那个时候是我去洽谈的，因为 Sony 有在 B1， 所以我们就接受了 B1。也好在啦，我们提了一个 proposal， 说服了 Apple 接受 B1， 要不然 Apple 原本是不同意的，他一定要有大的国际精品在，他才愿意设柜。好酷哦！为什么？因为 Apple 早期他就自认为他就像 LV， 就像 Chanel 一样，他就是国际精品。结果你把它藏在地下室。哎，创办人自己找不到自己公司，创办人，你知道你自己公司开在哪？就拍谁？哎，德意在哪里啊？底部，谢谢。你自己公司不知道在哪里？从总经理退下来了，退休啦。哦，原谅你了。